之后，我的日子会怎么过？环世界每天出国，一个人变成亿万富翁。听单错，出社会不好过，要珍惜念书的时候。这么多事情等着我去做，我还不懂害怕是什么。心跳的节奏，奋力去战斗，忽然发誓身体不属于我。过40岁生日后，才发现后退的梦。兄弟看女儿跟别人谈恋爱，儿子抢老爸跟不上时代。幸好我还有机会再重来，我最好的时代是现在。全世界都跳起来，跳起来。